多年了，委屈你了，是我不好，你能为他做的我都做不到。我把他交给你照顾好这个家。知我者为我心忧，看来我什么事儿都瞒不过你。若有一日你连我都瞒过了，这世人得多害怕你司马懿啊。妾一直盼着老爷终有一日可以擦去刀刃上的旧血，铸剑为犁，不要让妾整日这样等着怕着。我做了一辈子别人的手中刀，这次我是只刀刃，我杀给他看。若老爷执意要去，是否能够兵不血刃，于国于民都会是幸事。妇人之见，你今日招抚他，明日再犯；今年招抚，明年再犯。我还有几个今年？离三族。父族、母族、妻族加起来有三千余人，你全要杀了吗？你是因恐惧而杀人，这样卑鄙怯懦的司马懿，我打心里瞧不起你。你瞧不起我？一国君臣尽在我手，我做什么不做什么，不是为了让你看得起。我也曾想过，青庐何锦酒，披红骑白马。但当我认定你之后，这些名分就变得不那么重要了。我愿意陪老爷阡陌晨昏，老死田园，我就在这里等着。这世界很酷。